是装在门上，因为是装在地板上。你看这个缝很大，它碰不到，它关上去之后，你看它缝是露出来的。这个塑料啊，已经烂掉了。这个塑料坏掉了，你看它没有作用，直接把这个。裁的时候注意啊，你看两个钉子，看到没有？最好两个钉子都保留，要么横地啊都没有钉子，所以裁的时候裁两头，保留中间的钉。你看这边有个缝，所以刚才我留一点。像你看，你看很好，